哦喏，还有那个小螃蟹，陪它吃东西。因为之前他们讲那个本家大会看的人一直进去它里面走，我想着我一个女人，哎呀，等下走遇到我就麻烦了，所以就没有去哦。因为我一直要跑进去嘛。我敢进，因为不是一直有人讲说被警告吗？真的吗？我不懂。所以我就是要去哦。现在我晒到很黑了，你看。是哦。哇，晒到更黑。下午才吃嘛。呢，早上又太早，怪怪的嘞。